嗨，我是变革之路的马库斯，以下是我批准的 Audio Dub 的视频翻译，好好享受。那是一把刀。戴夫很高兴地回到多尔贸易，和我一起驶向菲律宾。我们正好和与安迪点网的安迪同时离开帕劳。哦，是的，可能是啊。我不知道你现在是否想要这个。炫耀一下是肯定的。这段路很难走，但我们及时赶到，和我的好友 Trevor 一起冲浪，他等了我1个星期才到。看谁来了。我带着冲浪板来找你。完美的。滑得不错。我流下了眼泪。欢迎你的到来。岸上见。而我妹妹到了，这是……惊人的，很多真正偏远的地方，你知道，这是意想不到的。说起来，谭哥的船长工作确实很出色。在我们要抛锚的时候，谭哥有时会给船做马达，而我在划船。进来这里对他来说是相当可怕的，但他处理得很好。船上的人很多。你知道，他几乎是在零经验的情况下做的，而且在我这里也不是一个很好的老师，因为我从来没有真正驾驶过船。所以他做了一个伟大的工作，而我划桨。这一点我很放心，我没有任何损伤。我希望我们有这些时刻的录像，因为那些可能是我们互相吼叫时最激动人心的时刻。其实我们并没有像兄弟姐妹可能应该做的，或者说在很多场合会做的那样吵得太厉害。我觉得我们相处得很好。绝对的。但是，是的，有几次我们互相吼叫，部分原因是他听不到我的声音，他想让我吼他，但也可能是因为他很生气，压力很大。马库斯一直都是那么的冷静。
有时候我想多一点压力，多一点紧迫感。但我不想急，因为必须要顺利完成。没有必要，你也知道，这是伟大的。我的意思是，它是多么的放松，因为它绝对让我在我可能会有更多压力的情况下更加放松。如果有必要，我会变得很紧急，我会大叫。但我并没有真的要这么做，幸好。你是一个伟大的队长，你让我想起了爸爸。有很多时刻我都在想，天啊，我又老了8岁。我是爸爸。你最可怕的时刻是什么？绝对是迄今为止从尼格罗斯到巴内的穿越。当时我被吓坏了。这里真的很辛苦。我想这是因为我也被他吵醒了。我刚睡下，所以我没有看天气变化。我醒过来的时候，我也没看清它的发生，因为当时天色很暗，而且发生的很快。还有就是晕船，再加上恐惧，它把我带到了一个全新的世界。那是粗糙的在那里，我们在打它。它是如此响亮，如此响亮，我很害怕，可能听起来比实际情况更可怕。它总是这样。我应该去甲板上，但我很害怕。这就是让你生病的原因。是啊，我没想到晕船会这么折磨人。你看起来像是在受罪。现在我明白了，为什么它是这样一个大问题，为什么人们担心它。这不仅仅是恶心，这就像一个全身的事情。人们有时会跳海自杀。是的，我可以看到这一点，没有逃避的余地。当你感到不舒服的时候，你只想躺在一张静止的床上得到安慰，而这是没有办法的，这是麻痹的。有趣的体验。你觉得呢，谭先生？当我克服了恐惧之后，我觉得这很有趣。我想我不会患上什么创伤后应激障碍。你会没事的，我自己也不知道。是啊。你的忍耐力让我惊讶，你的跟进和你的完整性的使命只是继续旅行，没有奠基，无论什么，是惊人的。好了，我们现在在 Dulce 号上，这里是莫霍亚岛上的西诺安湾。我打算骑车环岛一圈，去探索丛林、山脉和巧克力山。为了做到这一点，我得把自行车开到陆地上。所以我在这里做的是，我带着我的自行车到我的大干带，我将它到岸边。我从来没有尝试过它与轮子在同一时间，所以这将是一个实验的位，它可能不工作。其有点尴尬。哦，这感觉很好。看起来很舒服。我的做的是以某种方式进入董事会。我们走吧。
Just like that.他快到了。一群小朋友照例聚在一起看他的到来。陌生的外国巨人背着自行车在水上行走。他很快就会回来接我。你真的承诺？是啊，这并不是很难做出的承诺。就像……这部分是不真正的挑战对我来说。挑战的部分是什么？恐惧。正如你所发现的，最近对我来说具有挑战性的部分是我的健康。是啊，我已经和食肉菌斗争了一段时间了。我希望你不要这样叫他。他说3天就会好的。但是，是的，这显然削弱了你的免疫系统。我不断地锻炼自己，有时接近疲惫。然后我在改变气候和改变食物的时候，在尴尬的环境中睡觉，出海时很难喜欢保持清洁，因为有持续的热量，比如汗水和热量。跳进海里肯定会有助于降低体温。是的，这是我想做的事情所有的时间，但因为我有皮肤感染，我还没有能够做到这一点。这可能是最具挑战性的事情，因为我在海洋上所有的时间，但我不能真正做我喜欢做的事情，这实际上是在海洋中游泳。是啊，那是个遗憾。我在密克罗尼西亚最期待的就是冲浪、潜水或浮潜，但我一直没能做到这一点，因为我一直在和这个做斗争。我接受它，没错，我接受。接受是关键。所以离开苏里高市后，我们首先航行的地方就是苏里高市。然后我们去了 Boho， 然后去了 CQR， 然后去了 Dumaguete 另一个地方 Park Bombonera、Tom Bobo， 然后去了几个小毛，然后去了 Panay， 然后我去了长滩岛。要说再见了，有点伤感。我知道，很难过，开始觉得正常了。正常的一种奇怪的方式。是的，但它就像只是时间过得太快了。有一个葬礼去了。有趣的是，他们穿着白色的衣服去参加葬礼，捂住他们的嘴。这只是另一个正常的事情在菲律宾这里。是否已经达到了你的预期和更多？我以为会出乎意料。是啊，我通常也是这么想的。我对事情不抱太大的期望。是啊，我也尽量不要有太多的期待。很棒，真是一次冒险，这是一个很大的乐趣。这6周对我来说太疯狂了，我觉得这6周就像我一生的旅行，而这只是你旅程中的一小段。是啊，我想如果你这样看，我有点不知道。我觉得每一个小的冒险是一个更大的旅程的重要组成部分，但我不认为这是一个聪明的、微小的小片。我想如果我这么做的话，就会有点太压抑了。是的，这是个好点子。你知道，我一步一个脚印，一天一个脚印，活在当下。我真的觉得我们一直在这样做。我想这就是为什么时间过得如此之快，对我来说是，它只是一直真的活在当下。戴夫·多尔斯的主人要回来和我一起再跑一段。从长滩岛这里到 Puerto Galera 或苏比克湾，然后再到香港，最好是在接下来的2个星期内，在风开始消失之前，并成为台风来袭的风险。有低风险。我想我能带着这些宝贵的东西去的地方是我在不使用马达的情况下去了多长时间。这不是整个时间，因为我们在岛屿上有停留的时间，而且你知道，我在这里做了我自己的事情，我并不总是坚持马库斯的任务。再次是一个小片的时间，比你正在做什么。
但对我来说，我想这可能是我最长的一次没有使用任何类型的电机进行运输。我想差不多有2个星期了。所以，当我被乐队接走，然后过去跳飞机的时候，可能会有点震惊。但是，是的，我很为自己感到骄傲。你应该是，你一直都很神奇。谢谢你和我一起航行。谢谢你了。接受我的提议。一开始我肯定是有点犹豫的，我只是有点，因为我知道这将是非常艰难的。我绝对不知道这有多难。我没想到这部分会很难，我以为这一段会很顺利过关，去香港还有很多事情要做，会更辛苦的。虽然我觉得你应该可以做得很好，只是我们有点烧坏了你的坚强，在这一切。前几天我也在想这个问题，我想如果我们先做的话，我可能会完全没有问题。就像我们从香港到菲律宾反过来做一样。用了1个星期的 Dolce， 我就可以做到了。不，这是伟大的。Yeah, Team Pekonen. Yeah. 谢谢你了。谢谢你了。撕裂了。Oh my god. One more time. Bye. Love you.